国顶流男团防弹少年团去年12月结束美国行程后，全员开始休假，成员们获得了难得的个人时光，而且全员开通了个人 ins 账号，随时与粉丝们互动，让各位粉丝激动不已。近日，年纪最小的成员救国在 ins 上晒出一段19秒激烈运动片，调出其他成员留言，引发了一段笑料，笑翻大批粉丝。原来救国的19秒激烈运动片只是救国练习拳击的影片，影片中救国正在认真地与教练一起练习打拳击，只见他穿着黑色无袖上衣，大方露出紧实手臂，展现出完美的肌肉线条，挥汗如雨的模样，散发出浓浓的男性荷尔蒙。救国在影片底下配字写道：好难哦。成员金泰亨却在下方留言：做得很好啊。队长 ARM 也闻风而来，并留言写下：救国首先是我错了，貌似对救国练成的肌肉及拳击实力感到害怕，虽然没做错事，但还是要无条件先道歉。而 ARM 的突然道歉也让救国苦笑不得回复。哎，可见防弹少年团成员的关系真的很好了，而两人逗趣的互动笑翻大批粉丝。爱豆韩舍每日解说最新韩语，欢迎点赞和订阅哦。